大家好，你家隔壁的我又来了。今天咱们来看这个机器，这是一个海康的16口的 PoE 交换机。在这里不得不吐槽一下，海康的产品线是真他妈全呐！上到服务器核心交换机，就那种框架式的交换机，下到水晶头网线钳子，啥都有啊！它也真是不挑食啊。这个机器的故障呢，它是能启动 ，PoE 也是没有问题 ，PoE 是正常的。它这个故障呢比较奇葩，它是光口不好用。我们看到这一端这个收发器上根本就没有反应，然后交换机这头呢，我们看到 G2 这个灯它也不亮，但是其他所有的口这是没有问题的，就包括 G1 这个口它也是正常的。但是就是 G2 我们看到你就是插网线它也不好使，没有用，那还唠啥呀，直接开拆吧。机器已经拆开了，咱们这么看呢好像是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我们看到这个边上这全是水渍呀。这个芯片是管 G1 口的，这个芯片是管 G2 口的，而这个水进到了 G2 芯片上，我们看到这里边烧的是一塌糊涂啊，哈哈。这个角度看得更明显，这个水这是无差别的覆盖了。你说它咋进的这么准呢？我怀疑是不是拿针筒从这块往里面呲的这么准呢？既然它现在都已经这样了，那接下来就是直接将它干掉。要想机器修得好，料板必须不能少。我这个上面有它一模一样的芯片，稍等片刻，直接给它换掉。拿下。庆幸底下的焊盘没有事啊，这要是再飞几根线，按照这个机器的价值就不值得修了。OK， 完毕。现在我们直接装机，其结果毫无悬念，轻松秒杀。小灯快乐的闪了起来，光口没有问题，G2 的电口也没有问题，数据传输自然也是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此情此景，我还想吟诗一首啊！机器虽小，功能少，安防工程却少不了。进水光口不能跑，轻松秒杀直接好。本期视频到此为止，拜了个拜。